哦，实际其实比较大一点的哦，比我们家还要再大一点点。而且我们家都是电动的，对，啊，这可以做移动的。它粘住而已啊，胶带粘住。哦，你说冰块吗？贴到地板，地板跟地板都要接到。层板的话自己哦，你要看要怎么弄这样子。自己调整。这里是，才不会拉力不是钢丝。它这个 WiFi 好像也比较不用特别去那个，对不对？你可以不用设定，如果你想额外设定的话，也可以设定。应该都还好，对。这个都没有问题。我们要准备换冰箱啦，里面都要进口，然后这里该弄的、该清的都要先准备弄好。谢谢妈妈，帮我先把不要的先清掉了。我们等新的冰箱来吧。过得去吗？可以。OK， 这边。好。对，然后这个是算是1年多前弄的中古的。然后就发现，它还是不行，对，就是越来越不够冷。哦。然后之前的时候，就是原本是另外一台，我忘记什么哪一台，那个用了快10年了，那个也是压缩机有问题。对啊，所以今天换 LG， 我老婆是这一台也 OK 不错啊。因为这样压着比较好用。现在一个出2个小时后才能插电。哇，这要算的刚刚好哎，线哈。哇，我看一下，可以耶。以后这个就要小心，要稍微回一点，因为它比较大台哦。比较宽点。对，帅哦。看了对哦，这个我到时候要撕掉是吧？等一下我再。哦，谢谢。哇，大哦。看开机半个小时后，哇，好冰哦！它这个是可以移动式的冰块哦，冰块，我们有冰块了。然后这里，哦，也是凉凉呢。这应该也是凉凉，慢慢凉起来了哦。耶，这冰箱不错哦。